把 PT 喷油器固定于台前上。卡锯杠一工具套入鸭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拧出鸭帽。安装时拧入鸭帽，卡锯杠一工具套入鸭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紧，力矩为60至90牛米。翻转喷油器，细康泵喷嘴拆装工具套入油嘴鸭帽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。拧出油嘴鸭帽，安装时拧入油嘴鸭帽，套入细康泵喷嘴拆装工具，使用扭力扳手拧紧，力矩为80牛米。把 PT 喷油器固定于台前上，卡锯杠二工具套入中间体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使用内六角扳手杠二工具拧动中间体螺丝调节形成。调节完毕，使用卡锯杠二工具拧紧中间体，使用扭力扳手拧紧，力矩为50至60牛米。把 PT 喷油器固定于台前上，卡锯杠三工具套入中间体，使用扭力扳手拧松，使用内六角扳手杠一工具拧动中间体螺丝调节形成。调节完毕，使用卡锯杠三工具拧紧中间体，使用扭力扳手拧紧，力矩为50至60牛米。